小哥，我想上厕所。小哥，小哥，他睡着了，咱们走吧。今天晚上吃烤肉，咱们速战速决。你看，到我快递，咱们看看是啥。这个应该是我新买的睡裙，这个太超值了，老便宜了。别忘了正经事儿，咱们是来吃肉来了。肉肉。哎呦，这锅今天咋整啊？还得吃点啥？再来两盘开灯。哎，有羊肉，再吃个火锅。上点白菜，再来点羊肉，再下点青菜。我小哥说这烤肉明天早上跟我和老板去吃，他都没提我，生气。吃。烤肉得用火锅配，美味刚一倍。羊肉，吃完太香了。哎，我跟你说，这个俄罗斯的辣酱老好吃了，这烤肉绝配，老香了。人间美。跟你们说一个好消息，我的螺蛳粉一次到了三箱，馋香！明天我要出去摆地摊卖螺蛳粉，咱们赶紧吃一个解解馋。又到了一个早餐神器，咱们试试。再来一个小酥肉。第一步，打开包装纸；第二步，倒进去；第三步，开闸；第四步，再找一个小哥让他帮你煮螺蛳粉；第六步，咱们做个煎蛋。出锅，今天咱们可劲造。太饿了，蘸点螺蛳粉的汤汁，太好吃了。酸笋灵魂。哎，你们这是叫螺蛳粉啊，还是叫螺蛳粉啊？我已经傻傻分不清楚了。一百元吃胖，哈尔滨师大夜市。花掉15，还剩85。好吃，花掉20，还剩64，来个猪蹄。买完猪蹄还剩49，烤冷片。来份烤冷面，9号桌吗？9号是吗？买完烤冷面还剩41，来份鸡柳。你要正好的。对。鸡柳15还。敲这个来吧。这个，我跟你说，你太吃米线了。我不吃，你吃。哼，你不爱我了。我去，大麻将。哼，上分哥。后面的。酱子多吃点啊。这是我对你满满的爱，你也多吃点。你吃吧，你吃吧，我一会儿。我一会儿，你先吃。好，前面先跑去就凉了吧。10月份30日号，今天就过期了，还有15分钟就过期了。我要以最快的速度做，叫我小哥起来吃。叫我小哥起来吃。你吃点肉呢？吃吧，今天我给你吃。你好。半夜还有人给你面吃。啥玩意儿？尿的啥呢？没啥，没啥。没啥，你为啥不知道吗？尿完想吃啥？哟。这样做的火锅蘸料老好吃了，3勺芝麻酱，1勺糖，1勺海鲜酱油，少来点毛油，腐乳汁，韭菜花，72.46度的热水搅拌，黏糊的，再来点青菜，太香了，今天咱们可劲造。看看粉，这味真牛呀，太过瘾了。